谢谢主席，各位同仁，各位女士，各位先生，520这个马英九总统的连任在即，但是他现在的民调是全国各地的对他的这个呛虾这个寓意，也显示出他是大概这个民主国家政治史上在连任的前夕有这样低的这个声望，有这样严重的这个民意的这种反对，这是创今世的一个记录。那之所以为何如此，就是他在过去四年以至于现在一味的请中，以及一人决策不知这个改变。那么从这个一味请中而言，在这个昨天韩国的外交通商部交涉本部的部长朴泰高在美国华府智库皮特森中心就韩国的自由贸易政策跟东亚经济整合的议题发表演说的时候，他特别提到南韩之所以想和中国签署自由贸易协定，是因为台湾和中国签署的两岸经济合作架构的协议，所谓的 ECFA， 南韩公司感到压力而敦促韩国政府加快的脚步。他并提醒亚洲国家都在中美两大强权之间采取所要的各种必要的避险行动，这个时候台湾最有利的是要加强跟其他国家的关系，而不是依赖中国。这可以说是对马英九先生当头棒喝。那我们看到这个签 ECFA 以后的台湾经济表现，事实上越来越输于亚洲其他的四小龙。以今年第一季来讲，日本甚至有1%的经济成长率，新加坡有1.6%，那么台湾呢只有0.36%。那么对未来的看法，目前台湾的这个厂商，台湾的民间企业也是空前的这个悲观，有超过65%的这个企业认为下半年会比上半年还来得严重。那么对这个马英九先生的未来四年的执政，甚至有60%认为不具这个信心。那么以这个中国跟台湾的贸易来讲，我们看到在去年台湾对中国不含香港的顺差是475亿，韩国并没有签那个法类似的这种协定，但是韩国也拥有478亿美元的这个顺差，所以台湾这个时候是不是活应该继续的这个容忍这个马英九先生一味情衷，是我们这个要思考要这个做明确判断的时刻请国人能够共同了解。我们看到台湾四百年的历史，跟中国有发生关系的那个阶段都是台湾最黑暗最悲惨的阶段，尤其像清朝的时代。谢谢。